这快船队啊，他换哈登啊，是说呢要出一个首轮选秀权和一个首轮选秀互换权，但是呢，费城对此不感冒啊，那么于是快船队想变个方式，把他们俩换成2个受保护的首轮选秀权。你不是要我多个首轮选秀权吗？我就按照你的要求给你。但这明显是一个小聪明因为你价值是不变的。另外一个情况就是快船这个情况他对这个自己的2028年首轮权和2030年首轮权保持足够的自信。但是其实你但凡是市面上的运营官一看你这个情况的话，就知道你这2个首轮权是不值钱的因为快船是一个大球市，老板很有钱他不可能出现说摆烂重建这个状况。假如说你出这个2028年首轮权的话，那你这个2027至28季的战绩得足够烂才行，这是不可能出现的。所以说他这个自以为说这个我的首轮权很值钱但是其实你在这个市面上一吆喝的话，其实没有人愿意跟你换所以说他这个小聪明呢，你别把这个木胖子当傻子木胖子比猴还精。你这样的一个方式几乎是没有诚意的其实我们看到有很多这个交易如果是说这个谈得更久的话，最后反而是落空了你比如说在这个去年夏天由这个尼克斯一直和犹他爵士去谈换米切尔最后的话反而是不是尼克斯换的是骑士换成了。另外你包括这个换利日岛这笔交易都以为说利日岛非要去热火，利日岛非要去篮网但是你看最后利日岛不是去了雄鹿了吗？在这个快船和费城谈的这个过程中如果是说新杀出某一个下家来那其实可能会改变整体的局势的。包括这个换利日岛这笔交易太阳队一直是悄悄和开拓者谈，你此时的话也并不确保说谁在偷偷和费城谈快船以为说就自己换的，但其实你保不齐谁突然杀出包括这个胡布斯泰姆他们预测有可能说猛龙和热火在偷偷联系的即使是说突然杀出这个买价给他报价差不多的话，我也可能会先选他因为最后如果是说市面上看到说你谈了这么多月终于把我给磨下来了，那我在这个交易市场里的名声都会贬值的所以说这个快船越好越对他不好你如果是从中还尝试耍小聪明那其实最终呢，或许哈登可能就不是快船了。